阿比基女的，赶快哈，咱永远瑞士的快要哦，赶快的发布这个消息。啊，是讲伫咱台湾的赶快，哦，啊，希望讲大家会当啊有这个好代志，啊，大家共同来扶持，啊，扶持了的这个活动，哦，啊，所以讲呢，咱有亲戚朋友，哦，啊，都咱拢会当甲伊介绍。那当然呢，伫这个所在，哦，咱有这个报名，咱会当找咱的前线，找咱各组的组长，哦，啊去甲伊报名，啊登记。那么咧，登记的当中咧，咱会当写迄个起验词，就是讲哦，我要哦，我即届啊，这个点点我是要啊，合家平安，还是要会当啊，身体健康，哦，还是讲哦，事业会当顺利，种种啦。咱拢会当写迄个希望书落去，吼，啊，伫即个登记表内底，到时呢，啊，即个啥呢？啊，到时伫即个卡内底呢，就会甲咱拍去，吼，会甲咱拍去，吼，啊，即就是咱啊，对了伫新村内底呢，吼，啊，要来做嘞，啊，当然呢，希望讲大家会当拍出较紧，吼，啊，伊就。咱要做这卡片吼，啊爱去买点，吼啊，所以讲爱有较充裕的时间，吼、啊、来做准备啦，吼、啊，做后年的，啊，提早来来发布这个消息，吼、啊，这是伫咱山林啦吼，咱是迄、那个迄、那个顶，这个新片这个背景是咱山林的，伊有生态。